你要干什么？你是不是谈恋爱？你管不着吧？你说没有，你说，我就信。我结婚了。小宝，你玩我？我没玩你，我就是结婚了。他是一个很好的人，比你好。张成，你是不是疯了？跟谁结的婚？昨天晚上那个男的，是不是？张成，我很珍惜我现在的生活，我希望你不要打扰我，以及我的家人。家人？对了，昨天晚上是你跟那个人说的吧？有警察跟着。那个人是江长宝。这是偶遇，然后发生了一些不是很愉快的事情。我要去凤凰湖了。周姐，掉了一段扣子。我都不知道怎么掉的。张安生，我的意思是，以赖中天现在的生理条件，还有他对待梦里的过往，哪怕他不是因此开枪，这也足以成为击溃他内心防线的利器。我同意你的观点，你可以在审讯的时候试一试。太好了，那我去试了。周姐，一旦赖中天内心崩盘，很有可能会有过激的行为，你转过谈他。我知道的。晚上回家吗？可能回不来了，如果晚的话，我就在悲情的宿舍里睡。好。朱倩，怎么了？结婚戒指你放哪儿了？在我家。你怎么突然问这个啊？没什么，你忙吧。我们警察嘛，查案子，查来查去的，就查到了1年前的案子。听说你那个时候在医院待了很长的时间啊，怎么样？左手好点了吗？这事跟我的左手有什么关系？你跟他说什么呢？你笑什么呢？怎么了？你跟他说什么呢？不是你笑什么呢？不是你跟他说什么呢？周警进去干什么？等你出来。谭大，咱们再看看吧。这赖正天终于开口说话了，这是好的开始。是啊。
我给你分享一个科学知识吧。人的经历，特别是创伤经历，对于一个人的思维模式以及他的行为习惯，会有着极大的影响。那什么叫做创伤呢？我真记过，我给你查一下啊，对你有帮助的，绝对不是忽悠你。找一下啊，来，听好了。创伤一般是由外界因素造成，身体或心理的损害，是个体对那些具有压倒性事件或经验所产生的一种自动的生理的和神经系统的反应，从而产生的心理层面的反应。那心理创伤呢，又分为非人际间和人际间的。今天我们主要聊一下人际间的，也就是人和人之间的。比方说，你的亲人离世了，你的女朋友把你抛弃了，你的兄弟在你背后插刀子了，你遭受了暴力的攻击，又或者是1年前在郭山区福宁街，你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儿？梦玲不会和我一样，什么都知道吧？天哪，他跟你说什么了？让你这么生气，发这么大的火？难道他跟你说你的左手不行了，左手用不了了？不是。哦，我知道了，他应该说的跟你的左手没关系吧？应该是更过分的事儿。那你怎么样弄死你？我怎么样弄死你？别浪费了，扶他出去。怎么样弄死你？我要杀了他！我要杀了他！如果我随意，你能把我怎么着啊？我能杀死你！你拿什么杀我？我拿枪崩了你！你哪来的枪？我就是开了个玩笑，你们都看见了，我就是个残废，我杀不了人的。学会了抽烟，现在是想戒也戒不掉。你刚结婚，万一想要孩子，身体却跟不上，怎么办？你说我说的有没有道理？有没有道理？你不为你自己想，为将来的孩子想，行不行？蒋教授，准马过来了。烟，它致癌，千万不能碰。江教授来了，大家照顾一下啊！我去抽支烟。周姐呢？小周，你爱人来了。你怎么来了？好贴心哦，大晚上的来送爱心便当啊！这个我们来，不能浪费了。一起吃的。不必了，我吃狗粮就够了。你特意过来的？做饭字多了些。你这是？我们这个地方空调开得太大了，冻得我头直疼，头疼。要不咱们去 B 型宿舍吧？姐，狗粮吃多了也不好。爱心便当。其实你没什么必要给我做饭的，我平时吃饭也不挑，我啥都吃。不麻烦。
那是我哥。我知道。你怎么什么都知道呀？你以前住金子巷的时候都不怎么出门，但是好像什么人都认识，记性挺好的。现在可以告诉我，为什么会这样了吧？你这个菜做的真不错，还没尝过这个，我试试啊。有奇异果对不对？周姐，不要听这话题。偏头痛。偏头。没事，没什么事。是谁？赖三找的，你审着了？就尝试激了激他。周姐，一看你就没下过一线，是不是？下过一线的都知道，这都是小伤，这不算什么大事儿，真的。我明明告诉过你，先转高谈大了，我就是担心会这样。我就不明白了，我是冲动了一点，我尝试去刺激了一下赖三，可是诱使他承认自己的犯罪事实，这不是非常正常的讯问手段吗？但是你明明知道这个办法只会置自己于险地，查案能有不危险的吗？你是一个心理学的专家，你应该比我更清楚。现在这样的情况，我作为女性去才更合适。再加上我跟他之前有过节，整个队里没有比我更适合去做这个事情的人。但结果是什么？结果是你受了伤，他也没有公认。可是我尝试过了，我不后悔。对不起，我需要冷静一下。你害怕了吗？讲情况。对不起，刚才是我态度不好，我没有照顾到你的感受。其实，你只是担心我。你说，侦查和审讯都是刑警的职责，审不审得出来是一回事儿，去不去审，那是另外一回事儿。我知道今天虽然他没有承认，可是在过程中有那么一瞬间，他是差一点松口了，真的就差一点，他就承认了。
我要习惯去面对危险，你也要习惯面对这样的我。赖萨还只是一个边缘人物，以后可能还有更危险的事情我需要面对。我知道，在这个队里我只是个新人，还有很多的人都比我有经验，比我有能力，比我机灵。可是队里仍然愿意给我这样的信任和机会，我不想辜负，哪怕是要牺牲，我也不会退缩。这不只是为了拔油器，也不只是为了我哥，你能明白吗？晚上你在发抖。对不起，我刚才太大声。今天是你第一次凶我。出去。晚安。嗯。那真是一刻也不消停。我有问题要问你。滚！怎么说话呢？注意态度。梦玲在见赖正天之前，有没有跟你说过什么？你是他最信任的人，你肯定知道什么。你可以不承认你和他之间的关系的。难道你不想知道他怎么死的吗？还是说，你根本什么都知道？我跟梦玲没有关系。这不是重点。梦玲说自己手上掌握了赖正天的把柄，我希望你如实的告诉我，他手上的这些把柄到底是什么，在哪里？我凭什么要帮你查案啊？你怎么不去找你老公呢？小雨宝，我真的是想开了，掉凯子有一手，保持好距离。不要转移话题，你就回答我，梦玲到底知道什么？我不知道，就算我知道，也不会告诉你们。江城，你有义务配合我们调查。陈哥，陈哥，什么情况？这里不欢迎你，想搜的话在搜查证部。关门。
对不起，您拨打的用户暂时无法接通。你好，南城分局刑侦大队。你好，周瑾在吗？周瑾，周瑾回家了。啊，你是江教授吧？是我。周瑾走了有一阵了，你打他手机。好，谢谢。海生，老师，有什么事吗？我想查一个人。你想查谁？江城。喂，你在哪？要我去接你吗？我在家里。哦，我自己家，有点东西想拿，所以就回来了。江安生。好。周瑾，你喜欢我吗？我有一个交往很多年的男朋友。那个人是蒋长坂。我以前就警告过你，我现在再跟你说一遍，离我远一点。周瑾，掉了一个扣子。我都不知道怎么掉的。你怎么来了？为什么会来这里？是不习惯跟我一起住？不是的，我是回来拿点东西。你这里怎么了？今天在操场被球砸了一下。先进去。走啊。那是我和我哥。你先坐。看会儿电视，我去收拾一下东西，很快就收完了，然后我们就一起回家。你刚刚看的是什么书啊？指环王。我很快就好。周瑾，
结婚，算不算成人之美？当然不是了。我跟你结婚，是因为你能接得住我，让我很有安全感。志熙，你试试看，是什么？爱上我。帮我搬家吧，就今天，全部搬到你那儿去。好，我帮你。怎么了？要收回去吗？可以做成项链戴。我每天跑来跑去的，弄丢了怎么办啊？听你的，听你的。喂，丹姐。周瑾，你要被暂停工作了。为什么？凭什么？今天临时开会，会上怎么说呢？就是你在讯问赖正天的过程中存在诱供、逼迫他人承认罪行的行为。至于是赖正天自己投诉的，还是咱们内部有人检举的，目前还不清楚。但是不得不说，咱谭大确实靠谱。事情一出，他就找到了局里，说是他同意你参与讯问的，责任也在他。可是问题是我根本都没有违反纪律啊，不是有录像吗？他们可以看得很清楚的。对啊，看得很清楚。你当时离赖正天太近了，既违规又危险，最后自己还受伤了。反正呢，就是决定暂停你的工作。至于处分嘛，要等正式结果出来再说。要停多少天啊？要看怎么定性，等通知。我这算停职吗？算停工吧。好吧，我知道了。怎么回事？我被暂停工作了，还要接受调查。没关系，我的工资还不错。这是重点吗？你运气还不错，我要求不高，很好养活。我运气正好。到哪儿了？刚下高速，还有半个小时，你可以再睡一会儿。要不要换我来开会儿？我不累。怎么了？这几年，每到8月17，我都会回来。每一次都是自己一个人，我一个人走在这个路上。其实每到这个时间的时候，我都挺难过的。今年被停了职，我会更难过吗？不会啊，
因为有你在陪我。早点回去，可以多住几天。江教授是有点美色在身上的。是因为美色才和我结的婚吗？别问。好久没回之子巷了，回来也挺好的。你读高中搬走以后，是不是再也没回来过了？23号院，现在住了一个老爷爷。呀，小伙，今天回来够早的呀！四哥说了多少次了，别骑你这破驴在我巷子里面转。什么破驴呀？我这是名牌好吗？放外边轮子都有人偷。谁呀？他是呀，这是谁回来了？哎呦喂，宝贝女儿，想你了，想你。哎，怎么又瘦了呢？工作再忙也得好好吃饭，这小身板不能再折腾了啊！没折腾，我好着呢。爸，你腿好点了吗？哎，还是老样子。白头发又多了。哎呀，我们这帮老兄弟呀，头发比我都白。哎，韩生，辛苦了啊！不辛苦吗？来，快进来坐。对，我来。好，进去啊，斌子一起。那个不能说，我跟小谷说两句话。行，那你们聊。哎，没说吧啊？有男朋友了？明天晚上吃饭，到时候跟你详聊好吗？我先走了。回来！怎么看着有点眼熟啊？哦，23号那个小赵爷。是的。哎呀，回来！哎呀，包子！哎呀，包子，我马上拿的包子。哎呀，给！没带菜馅了吗？哎呀，吃吧，啥都行。妈，包子。三哥，小虎处对象了，你知道吗？这是。来，女婿，陪我再眯一口。我敬您吧。好。好长时间我没喝这么舒心的酒了。来吃菜。哎，你妈手艺不错了，好吃。妈，你一直看什么呢？丈母娘看女婿呗，越看越欢喜。你这丫头啊，命还是好的。韩生第一次来家里，有什么不适应就告诉妈啊。都挺好的嘛。韩生，你别给我拔了，我自己吃就行。哦，对了，妈，韩生他习惯用公筷。哦，好。不用妈，在家里不用麻烦。哦。哎，韩生是来过我们家的，对吧？有吗？你记得吗？这个小景小时候把韩生领到咱们家。哦，我记得，当时两个小不点手牵手的。什么时候的事啊？你记得吗？我印象最深的是那个女人，就是你们家那保姆，带过你，还带了几个小朋友，都是受害者啊。后来她被抓起来，关了2、3年就放出来了。保姆还抓起来了？哟，是你先发现那件事儿的？
然后把韩生领到咱们家来。哎呀，他记不住正常，那会儿天天往家里面带人，忙死了。不，瞎说什么呢？是天天带人。也许是那次发烧烧的，脑子烧坏了失忆。瞎说什么？哎，就是嘛。那天晚上我让他先跟你回去，他死活拽着我不回去，非要冒雨去找他。后来淋雨了，第二天就发烧了，迷迷瞪瞪的。这倒是的。你想起来了吗？那是我几岁的事儿？上小学那会儿啊，就这么大个。小学？啊。你真的记得吗？你还要给我偷肉圆呢？啊？